大伯，把房产证还我，这是要给奶奶治病的。滚一边去！那老东西已经没救了，也就你个蠢货会一直往里塔钱。就是，你一个被老太婆从垃圾堆里捡回来的野种，哪来这么多戏？我告诉你，这房子是我们天佑的婚房，你敢打他的主意，门儿都没有！堂弟，我看你啊，还是趁早把奶奶埋了吧，别在这无底洞里折腾了。钱和房子都被大伯抢走了，我拿什么救奶奶的命？赵瘸，那不是千年前的人物吗？这把古剑竟然能够贯通古今。川儿，你为了给奶奶治病，已经倾家荡产，奶奶不能再拖累你了。奶奶，没有你，孙儿早就饿死了，我不能不管你啊！傻孩子，人总是会死的。这是你们赵家的家传古剑，希望他以后能替奶奶护着你。若赵瘸真是我老祖，那这把古剑说不定真能改变我和奶奶的命运。赵瘸小儿，速速投降！匹夫欺人太甚！你还嫌死的弟兄不够多吗？军师，我们还能撑多久？将军，军中断粮日久，就算宰杀战马，也只能再撑1日了。罢了，我去向擎苍请降，求他放过我30万赵家儿郎。不能降！赵瘸将军，你若投降，30万赵军就死定了。谁在说话？将军，您看那剑里有人。你是何人？为何这般说辞？别管我是谁，赵将军，你若投降，30万赵军将被苍国杀神擎苍尽数坑杀。坑杀30万赵军？不可能！自古杀父者不降，擎苍再狠，也不敢冒天下之大不韪。没错。苍国现在正缺人耕田拓土，这么多的降卒劳力，他们怎会平白杀光？这事听起来确实骇人听闻，不过我说的都是真的。公元150年，临川之战，苍将擎苍诱赵军主帅赵瘸出击，赵瘸率军突围，被乱箭射杀。赵军投降后，擎苍恐降卒生变，将30余万赵军尽数坑杀，史称临川之上。纸上谈兵，我赵瘸自诩天纵之才，为疾而立，便执掌赵国帅印。没想到一战即溃，还害得30万赵国儿郎被活活坑杀。赵将军，既然知道了结局，那就更不能坐以待毙。我们要逆天改命！逆天改命？你说的轻巧，我军断粮数日。将士们连拿刀的力气都没了，还谈什么逆天改命？仙长既知天机，可否为我们指一条明路？赵军缺粮，既然古剑能让我和2000年前的赵瘸对话，那是不是也能把东西送过去？真的可以送物资，这下有办法了。仙长，这是何物啊？这是泡面，打开盖子尝尝吧。这味道好香啊！好吃，好吃啊，将军！
世上竟有如此美味，老朽这辈子还从没吃过这般好东西呀！几千年前的古人缺少调味，一碗简单的泡面就足以令他们惊艳。临死还能吃到如此美食，却此生无憾了。谁说你会死了？赵将军，若我给你的30万大军每人每天提供3桶泡面，你能不能成功突围？若真有这等美食供养全军，别说突围，就是反击苍军，赵缺也敢拼上一拼。将士们要是都吃上这么一口，一定能舍生忘死，杀穿苍军大营。若能得先长助阵，此战未必不能转败为胜。我可以帮你们，不过我也有个条件。赵将军，明天这个时辰，我会将100万桶泡面交给你。赵缺，待赵国将士谢过先长。传说神仙动动手指便能变出江河湖海，怎么看得上我们凡间的金子？这其中不会有诈吧？仙人的事不是我们凡夫俗子可以揣测的，更何况我们已身陷绝境，留着那些金饼也毫无作用。不错，只要能救下我30万赵国将士，助我大军突围，不管付出多少金都值得。这么多的黄金，我不是做梦。奶奶，等我，孙儿这次一定能救下你。宝贝，为了感谢你昨晚的卖力服务，这个赏你了。天佑哥，你今天怎么出手这么阔绰？咱家要拆迁啦！比拆迁还爽，我家那老不死的要断气了，私藏的几10万和房产证全被我家弄到手了。太好了，那老太婆临死总算给你这亲孙子做了回贡献。这小子怎么跑这儿来了？想买古玩自己挑。掌柜的，这些金子收不收？收，这些全是纯金。这些金饼加起来超过10斤，我想卖500万，今天便要到账。这些金饼的样式像是战国时期的关注金饼，上面的铭文也完全对得上，但这成色……怎么了，掌柜的？小兄弟，你稍等，我去内室请示一下我们大老板。大小姐，进来。大小姐，外面来了个年轻人，一口气掏出了几10块这样的战国关注金饼，我验过了，是真品，就是成色新的像刚铸好的一样。成色这么新的战国金币，有点意思。这些金饼确实没有一点岁月的痕迹，实在不行，只能融了再卖了。哟呵，这也不是我那捡来的废物堂弟吗？怎么，老太婆在急救室里等死，你还有闲心跑来逛高档古玩行？天佑哥，你瞧他那穷酸样，怕不是跑进来蹭空调的吧？嘴放干净点，你和你爸妈从奶奶那儿抢走的东西，我迟早让你们一件不少的吐回来。哎呦，我好怕呀！赵川儿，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，已经花出去的钱，你让我怎么吐出来呢？就是呀，这钱都变成我手上的镯子了，总不能砸碎了还给你吧？林天佑，你抢走奶奶的救命钱，拿走奶奶的房产证，就为了给这个女人买手镯？是又怎么样？老太婆反正都要死了，不如拿出来给我的宝贝买个镯子，这叫物尽其用。看见没？天佑哥是林家的唯一继承人，这是我们应得的。林天佑，你也是奶奶一手带大的，你还有没有良心啊？你少他妈在这装模作样！你倒是有良心，为了救那老太婆砸锅卖铁，结果呢，老太婆死了，你连根毛都捞不到。天佑哥说的对，这年头钱才最重要，良心还是留给你这个穷光蛋吧。赵先生，您的黄金成色极佳，我们大老板全收了。这是500万现金，请您过目。不可能！你是不是看走眼了？他就是个没人要的野种，连饭都吃不起，哪来的黄金？是啊，老板，你别被这穷逼蛋给骗了。老夫在古玩界长眼40年，过手的古物
没有1万也有8000，这双眼睛绝不会看错。这位先生的金饼皆是稀世罕见的极品，若是不急着出手，交由我们周记拿到拍卖会上稍微运作，这批黄金的最终成交价将在800万以上。800万！他竟然这么有钱！不好意思，我既有良心，也不是穷光蛋。不必麻烦，500万够了，合作愉快。赵先生果然爽快，合作愉快。赵传，你给我站住，把话说清楚！你从哪儿弄来的黄金？2位请自重，赵先生是我们洲际古玩行的贵宾，你们若对他动手，洲际绝不答应。黄金绝对是老不死的给他的。赵传，你给我等着，这事儿没完！这么多临期的预制菜，可咋整啊？哥们儿，你这是做什么？今晚12点前给我运100万桶泡面，300万就是你的了。小兄弟，钱是够了，可我这也没有100万桶泡面啊。赵国的饿死鬼听着，武安君开恩，只要你们走出大门受降，这些精肉面饼管饱，哈哈哈哈哈哈！还不投降？你们难道想跟着赵缺小儿活活饿死吗？拿着你们的狗食，给老子滚！滚！哼！哼！都40多日了，还在死撑，本赵就不信你们都是神仙，一个个都不用吃饭。哈哈哈哈！饿晕了吧？哈哈哈哈！来人，把他抬回后方病帐。要是大王当初没有换将，咱们随着庞度将军老老实实守住临川，就不会被困死在这里了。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？再这样下去，咱们迟早都要饿死在这里。不如我们趁夜降了吧。又饿晕过去10几个弟兄。将军，约定的时间马上就要到了，那位仙长迟迟没有动静，是不是不来了？拿了金饼，转头就把我们留在这儿等死，骗子！不要怨天尤人。楼缓，把本将的那匹吹风战马杀了，熬成肉汤，分给晕倒的弟兄们。将军，追风可是大王赐予你的呀，这怎么能行？我赵觉虽然纸上谈兵，但也不能看着弟兄们活活饿死，指望仙长能尽快把泡面带回来。好，如此赵缺，方能逆天改命，太好了！是仙长，仙长，您说的100万桶泡面可曾到了？抱歉，货物紧张，100万泡面没有弄来。连仙长也没有办法，难道真是天要亡我大赵？赵将军，我只说没100万桶泡面，可没说没给你们弄到粮食啊。仙长，你的意思是，光吃泡面怎么有力气突围？咱得吃肉。这些全是粮食。泡面不够的话，其他食物有没有？只要能填饱肚子就行。还真有，你瞧，我这压着一批临期的预制菜，足足100万盒，因为合同纠纷砸手里了。你要是能全拿走，我3块钱一盒全贱卖给你。成交！100万盒预制菜我全都要了。另外，我还要一间仓库，10万桶泡面，外加100万盒预制菜，足够你们30万大军饱餐1天，筹备突围大计了。感谢仙长，赵军有救了，大赵有救了。也感谢你们，我和奶奶也有救了。你疯了！赵苍两国还在大战，咱们怎么能背叛大赵？哼！我们是大赵的兵，可我们已经守了40多天了，已经够对得起大赵了。再说了，要不是赵缺无能，咱们何至于落得这个田地？那我们也不能。
兄弟，守在这里死路一条。难道你就不想回去见自己的爹娘了吗？我要活着回去。好，我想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连看门的都跑了，这帮饿死鬼果然撑不住了。机不可失，众将士，随我攻进赵国大营。今夜本将要一举击溃赵军。全营将士听令，开火放粮食啦！都给老子快点儿，轮流来领粮食啦！这怎么可能？赵军明明已经被我们围成了铁桶，连一只鸟都飞不进去，他们哪来的粮食？刚刚营里在喊什么？发粮了！军里的战马都被杀光了，哪来的粮食？这定是赵缺怕有人当逃兵，故意使的诈。你们两个不好好守门，上这儿干什么呢？师长，我们两个饿得实在受不了了，出来刨点野菜充饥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挖野菜！这是？还挖什么野菜？看见没？营里发粮了，大块的红烧肉，真的是肉！师长，哥，求您了，给我来一小口，就让我舔一口汤也行啊！不行，老子就这么一盒，自己还没吃过瘾呢。你们想吃，自己回营里领。我们也能领吗？当然了，将军亲口下令，全军将士每人一份餐食。老子就是特意过来给你们替岗，让你们去领粮食的。多谢师长，我们去领粮了。希望赵将军这不知从哪儿弄来的神仙美食，能让我赵国大军渡过难关吧。老天爷，真有这么多粮食啊！这么多的肉，兄弟们，咱们不用当饿死鬼了。这么多的鸡肉，比我这辈子加起来还要多，还好刚才没逃走。肉，我的肉，快给我一盒！将军有令，餐食人人有份，谁敢哄抢，当场格杀。到后面排队去。是，我们这就去。排好队，每人一桶泡面或者预制菜，谁敢加塞，老子抽死他！听明没有？明白了。被困40多日，营中还是第一次有如此生气，这都多亏了那位仙长啊！怎么样，食物还够分吧？仙长天降神粮，救我30万同胞于水火，请受赵缺一拜。哎，赶紧起来！老祖，不是赵将军，这我可受不起，赶紧站起来说话，不然我会折损先例的。赵缺不知仙家禁忌，险些误了仙长大道，请仙长恕罪。这赵缺指不准真是我的嫡系老祖宗，要是让老祖给我磕头，我怕是要遭天谴啊！无妨，赵将军，粮食我已经给你送过去了，你看多久能冲出苍军包围？回仙长，大军久饿，等明天将士们都吃饱喝足，体力重回巅峰，有3、4成的把握可以率军强行突围。只有3、4成？仙长有所不知，
我军被围困在这谷底40多日，连日苦战下来，将士们的武器早已残破不堪了。县长，那苍军的玄甲坚硬如铁，手里更有强弩万千，我大赵儿郎只能硬撞苍军的铁甲弩阵，这3、4成把握，都已是将士们拼死搏命的极限了。原来如此，不就是兵器吗？你们找我买啊！此话当真？县长，您当真能提供足以抗衡苍军铁甲的兵盾？赵将军，在我这儿别说兵刃、盾甲了，只要钱到位，你缺什么我都能给你弄过来。可却身边剩下的金饼已经所剩无几了，仙家的神兵利器，我一时怕是支付不起。赵将军，把你腰间挂着的那枚双龙玉佩拿给我看看。距今1000年的赵缺贴身佩玉，我的乖乖，这得值多少钱啊！县长，此玉虽是王上所赐，但在我大赵估价不过100金。它在你那儿或许只值100金，但在我这儿可不一定。就它了，赵将军，后日子时之前，我会带着30万具兵盾前来找你。恭送仙长。将军，若仙长真能弄来30万具兵盾，我赵军突围可期。老天保佑，让我赵军绝境逢生，得遇仙长。擎苍，等着吧，仙长带来兵盾之日，便是你苍军覆灭之日。王上有令，令我速杀赵缺，将30万赵国士兵尽数屠灭。屠尽30万赵军，将军，这杀父夺命的恶名一旦传出去，您怕是要遗臭万年啊！本帅又何尝不知？可我苍军在这临川围困赵军40多日，赵军固然已经陷入绝境，我苍军粮草却也已所剩无几。若是留下这30万赵军，我们拿什么去分给他们粮食？更何况大王心怀天下，志在吞并七国，一统黄羽。今日既有如此消灭赵国军队的绝佳良机，本帅怎能放过？上将军所言极是，是属下妇人之仁，看局肤浅了。赵军连随军战马都杀光吃尽了，最多再撑1天，赵缺必会率30万赵军发起最后突围。届时等他们力尽投降，便依大王之令一起坑杀吧。属下领命。那是赵营的方向，难不成是熊将军趁夜袭了赵军大营，大败了赵军？不好了，上将军，赵缺不知从哪儿弄来了粮食，30万赵军正在排队分粮啊！你说什么？好浓的肉香，赵军竟然还有肉吃！雄鹰，赵军早被重重包围，连只鸟都飞不进去，是不是你玩忽职守，让赵军的运粮队出了谷？说！上将军，这些天末将和手下兄弟连番巡查，临川谷口全都死死盯着，绝无运粮队出入啊！上将军，熊将军所言句句属实。这几10天来，属下等人轮番死守各处暗哨，绝无半粒粮食运进谷底。末将等人皆可拿性命担保。起来吧，既然没人运粮，那他们的粮食是哪儿来的？上将军，管他哪儿来的粮食，我这就带人趁夜杀进赵营，打他们个措手不及。看那里，赵缺此人并非一无是处，他已做好充足准备，防止我们夜袭。如今赵军得了粮草，士气正盛，此刻强攻绝非易事。那怎么办？总不能我们这包围别人的，要比被包围的先饿死在这里吧？上将军，若这30万赵军真的吃饱喝足，恢复了体力，那王上的命令，传本将令，调苍狼死士，明夜潜入赵营，斩首赵缺。本帅要在后日天明前大破赵军。
医生，我奶奶怎么样了？小伙子，你可算来了。老太太的病算是暂时稳住了，但如果不赶紧进行手术，最多只有1个月的时间。那做手术呢？小伙子，你家的事儿我全都听说了，虽然很残酷，但你还是面对现实吧，把你奶奶接回去，好好陪她走完最后一程。谁说我没钱呢？现在就安排全院最好的专家，立刻动手术。小伙子，这不是赌气的时候，手术加上后期的特护观察，起码要60万，你连最基本的住院费都交不起，拿什么做？这里有100万，够了吗？100万？你哪来这么多现金？你奶奶的钱不是被你大伯他们抢走了吗？我找到我的亲生家族了，这是他们给我打的。赵缺乃我老祖，我这么说也没错吧？爸妈，我没说错吧？赵川这小子真发财了。哼，可不是，昨天满箱子的钱，足足500万呢，他肯定还有400万藏起来了。没想到死老太婆还留了这么大的一手，瞒着我们给这野种留了这么多遗产。哼，这些钱都是我们林家的财产，绝不能便宜了这个野种。麻烦医生帮我请最好的专家，尽快给我奶奶安排手术。钱不够我随时再拿。明白，明白。我这就去通知专家组，立刻安排最顶级的手术方案。奶奶，你知道吗？你给孙儿的那把古剑真的管用，它能够穿梭时空，让孙儿和赵缺老祖对话沟通。钱和这枚玉佩都是老祖给孙儿的。奶奶，孙儿去卖玉佩了，你好好睡吧。这一次谁也夺不走你的命。怎么办吧？这小子不会拿着钱跑路吧？走，叫上几个叔伯偷偷跟上去，不管他身上藏了什么好东西，今日全给老子抢回来！哎呀，赵先生，贵客，怎么的？今天又有金饼要卖？周伯，我今天不卖金子，你长长眼，看看这枚玉佩值多少钱。这是战国时期的赵国王室玉佩呀！这成色，这完整度，绝对称得上传世孤品。周伯好眼力，你开个价吧，这玉佩我着急出，今天就要收到钱。赵先生，我们大老板今天不在店里，这样你要是信得过老朽，我动用店里的最高权限，先转你3000万作为定金。3000万，我没看错，赵缺老祖的随身古玉果然值大钱。这玉佩的价值应该不止3000万吧？是，老朽自然知道不止，但这只是定金，具体的细节和最终成交价，必须要等我们大老板明日回来亲自跟您谈定。赵先生，你不放心的话，我可以先跟你签合同。不必了，洲际古玩行的声誉我还是信得过的。转账吧，我待会儿要去批发市场办事，着急用钱。赵先生，这3000万只是定金，等明天我们大老板从省城回来，老朽一定第一时间联系您，咱们再商议最终的成交价，您看行吗？可以，那咱们明天再见。这就是你们拿给我的半年报，周氏竟然能被王氏反超。周总，王氏这次是铁了心要跟咱们杠到底，他们不仅挖走了咱们好几个资深鉴定师，还打起了价格战，咱们上半年的流水被他们抢走太多了。我年初不是就让你们全力收集极品古玩吗？怎么还会被王继逼到这种地步？周总，我们是收集了一些古玩，但王氏上周不知踩了什么狗屎运，竟然弄到了一尊极为罕见的青铜错金夔龙纹鼎，那东西一问世，直接轰动了整个华国收藏界。咱们收上来的那些货根本压不过他们的风头啊！下个月就是华国国宝大典，要是王氏在展会上把那尊夔龙鼎亮出来，成功问鼎华国古玩界，那咱们周籍怕是真要被王氏彻底压制了。我不是交代过吗？今天股东大会，没什么事不要给我打电话。大小姐，之前那个来咱们店里卖金饼的小伙子又来了。
他还有金饼，这点小事你按照规矩办便是。不是金饼。至于大小姐，他拿来了一块战国时期的赵国王室双龙骨玉佩。战国王室玉佩，你确定没看错？绝不会错。而且那玉佩跟之前的金饼一样，成色极佳，几乎没有任何氧化的痕迹，是真正的国宝级传世孤品。我已经动用最高权限，给他转了3000万定金。大小姐，您看明天什么时候回来看看这枚玉佩？明天？不，我1分钟也等不了，在店里等我。好。今天的股东大会到此结束，我要即刻启程赶回海城。周总，什么事儿这么紧急啊？大会才刚开到一半呢。海城那里或许有一个可以帮我们逆转大局、击败王室的破局之人。诸位，等我的好消息吧。赵老板，您可算来了！您要的泡面和大米都在仓库里了。这个先不急，老板，我要订购30万份大砍刀，还有防刺斧，你能搞定吗？啥？30万把大砍刀？赵老板，你这是要造反啊！别管我要干嘛，你只管去准备，明天钱运过来，钱我绝不会少你的。赵老板，钱我当然想赚，可这大砍刀和防刺斧都属于管制品啊，没有特殊资质根本买不到。糟糕，忘了这茬了。那菜刀呢？30万把斩骨刀能搞定吗？这个能办，你在这等着，我回办公室电脑加急下单。现代斩骨刀的锋利和坚固程度肯定要远超战国兵器，但奈何太短了。要想帮到赵缺老左，还需要真正适合古战场的冰盾才行。你们怎么来了？没想到吧，堂弟，你和老东西的秘密已经被我们发现了。哥哥嫂嫂们评评理呀！这小子当年被人遗弃在垃圾堆里，要不是我妈看他可怜把他捡回来，他早冻死喂狗了。可这小子不仅不知感恩，还心怀鬼胎，趁着我妈病重，竟然把我们林家的钱全给私吞了。我们林家省吃俭用，供他吃供他穿，一把屎一把尿的把他拉扯大，容易吗？我们这小野种就这么回报我们，真是没天理呀！赵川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林家养你这么大，你怎么能做这种丧良心的事儿呢？还不快把钱还给你大伯，不然你奶奶泉下有知，变成鬼都不会放过你！你们都给我闭嘴！我奶奶好得很，你死了她都不会有事儿。说我是白眼狼，林烨，你们一家才是畜生白眼狼。奶奶为了你们一家操劳了一辈子，可结果呢？奶奶在急救室里抢救，你们却狼心狗肺的把她残了一辈子的房子和救命钱抢走了。现在还有脸颠倒黑白，在这儿指责我？你胡说八道！大伙儿别听他瞎编。我们本来就是要卖房救我妈的，是这小畜生提前把我妈的积蓄卷走了。好你个白眼狼，胆子肥了，连你大伯和大伯娘都敢骂，信不信老娘撕烂你的嘴？我胡说。那你解释一下他手上那个价值10万的手镯。你们要真的想救奶奶，为什么不把钱拿给奶奶付手术费，反而花10万买这破手镯？你少在这血口喷人，这手镯才不值10万块呢。就是，这手镯是雅雅自己买的，又不是我们林家的钱，总不能让我女朋友为了给我奶奶治病，也白白的脑袋倾家荡产吧？自己买的。好啊，洲际古玩行里可有付款流水和高清监控，你们敢不敢跟我过去和周掌柜当面对质，看看到底是谁出的钱？够了！你个小畜生，少在这转移话题！今天不把我妈给你的500万交出来，你哪都别想去！别说奶奶根本没给我这笔钱，就算真的有，那也跟你们这群畜生没有半毛钱关系。我一个子儿都不会给你们。该死的小畜生！哥哥嫂嫂们，咱们一起把500万抢过来！那是我们林家的钱，咱们人人都有份啊！讲理讲不过想明抢，这门头可有监控，你们动我一个试试。赵先生，办妥了
30万把金刚菜刀下单成功，总共1500万，明早就能到货。好啊！你还说没有私吞遗产，一出手就是1500万！吃里扒外的白眼狼，监控算个屁！动手，把他的钱给老子抢过来！疯了！这群畜生为了钱，真他妈彻底疯了！住手！你们干什么？这光天化日的，我要报警了！闭嘴！这野种私吞了我家几千万，谁拦我就打谁！钱是我的，还给我！小畜生，看你往哪儿跑！把钱交出来，快！滚！还在这耍横，把他手夹起来！爷，你敢！为了钱，老子有什么不敢？既然你敬酒不吃吃罚酒，老子今天就为林家清理门户，废了你的手脚，看你到底要钱还是要命！住手！好美，这女人是什么人？谁让你们这么干的？美女，这可不是凑热闹的地方。听哥一句劝，这里待会儿会很血腥、很暴力，还是让哥哥带你走吧。我的手断了！你好大的胆子！你可放了我儿子！胆大包天的是你们，既然动我周氏的贵宾，我看你们是不想活了。周氏，她是华国第一古玩行周氏集团的女总裁周兰。周氏又怎么样？就算你是天王老子，也管不着我们林家的家事儿。不错，这白眼狼吞了我们林家几千万，我们拿回自己的钱，天经地义。林家的钱，如果你们说的是那3000万，不好意思，那是赵先生今天在洲际售卖古董挣来的合法财产，跟你们林家没有一点关系。3000万！放屁！就算古董也是我们林家的财产。死丫头，你就带了一个人，我劝你不要多管闲事儿。真是无可救药。冷妹，让他们长点教训吧。是。别过来！不关我的事儿！我了个乖乖，难怪周兰只带一个人来，这女保镖也太猛了！饶命啊！钱我们不要了，不要了！求求你放过我吧！再让我看到你们骚扰赵先生，那就不是现在这么简单。滚！是，谢谢周总，我们这就滚。赵先生受惊了，请上车，我们聊聊你的那枚赵国古玉吧。今夜，本帅要给赵国演一场大戏。左右都尉听令，末将在。你二人各率5000精骑，即刻从赵营左右两翼发起突袭，虚张声势，作为第一次佯攻冲击。末将领命。王校尉，等赵营左右两翼开战，
你再率3万精锐，从后方强突赵军大营，声势务必做大，以作第2次佯攻冲击。诺，2次佯攻一起，赵军必然大乱。雄鹰，你趁机率领一队苍狼死士潜入赵营，待我鸣金收兵，赵军休息之时，你再用这南蛮迷香潜入中军，直取赵缺首级。末将定不辱使命。得手之后，在赵营中央放火为令，本帅自会亲率大军出动，里应外合，一举攻破赵军大营。大唐必胜，上将军英明。蒙言，待赵军大败，就按王上手令，全部坑杀吧。属下领命。赵缺，各为其主，你和你的30万大军，安心去吧。没想到前日弟兄们还在谷底啃树皮等死，如今却顿顿有粮有肉，生出了如此精神气，真是天不亡我大赵啊！皆赖先长垂怜，天降神粮救我赵军。如今我军士气已到顶点，只待先长明日把那30万具兵盾送来，届时便是我们全军反攻、重见天日之时。公元150年，苍将秦苍诱赵军主帅赵缺出击，将其围困46日。赵缺率军突围，被乱箭射杀。赵军投降后，秦苍恐降卒生变，将30余万赵军尽数坑杀，史称临川之上。秦苍，这一次有先长在，我赵缺绝不会重蹈覆辙。报，将军，苍军突然从南北两侧发动突袭，已经与我军交战了。来得好，老子吃了先长的肉，正愁一身蛮力，没地方撒呢。将军，下令吧。好，就让苍军见识见识我大赵儿郎的战力。不愧是华国万千男性的梦中情人，这身段，这气场，真特他妈顶啊！赵先生，我就开门见山直说了，经过我们周姬几位鉴宝大师的联合鉴定，我能给你这枚玉佩的最终价格是3亿。多少？你没听错，就是3个亿。扣除周伯先前转给你的3000万定金，剩下的2亿7千万，全在这张卡里。赵先生，这枚玉佩和那些金饼全都保存得如此完整，没有一点泥土氧化的痕迹。我能问问你，你是从何处得到的吗？实不相瞒，周总，在下乃是古赵国的嫡系后人，这些东西都是祖上世代传下来的。哦，既然是世袭家传，那赵先生手里应该还有其他古赵国的极品古玩吧？这女人打听这个干什么？该不会她是想黑吃黑吧？是我唐突了，赵先生不必担心，我周氏一向最重信誉，是绝不可能做出强抢古玩这种荒唐事的。周总说笑了，周氏集团的名声响彻华国，我怎么可能怀疑周总呢？实话跟你说吧，我今天之所以亲自跑这一趟，甚至迫切地想要知道赵先生的货源，是因为我周氏正面临着一场生死存亡的巨大困局。王氏靠着背后的财团恶意竞争，今年上半年已经占据了上风。若是下个月的古玩展再没有转机，那周氏怕是真要被王氏踩在脚下，彻底翻不了身了。原来如此，所以你希望我给你提供能超越那尊商周夔龙鼎的宝贝？对，只要赵先生助我周氏战胜王氏，钱不是问题。赵先生不愿意帮忙？
不，周小姐今天救了我一条命，我赵川怎能忘恩负义？我的意思是不要钱，但是我需要周总帮我做一件事。好了，周总，天色不早了，请回吧。真不用我送你回去？不必，你明天准时把东西送过来就行。走了。大小姐，她答应了。冷妹，你说在我们华国，什么人能用得上如此之多的武器呢？这个赵川真是越来越有意思了。走吧，回公司备货了。痛快，痛快啊！刚才那群苍军直接被我们打懵了，要不是手头没有趁手的兵刃，他们今天一个都跑不了。2翼佯攻，再从侧方强攻。秦苍的谋划虽然精妙，但我们赵军也已经不是任他揉捏的软柿子了。说的是啊，秦苍匹夫今晚该气得睡不着觉了。将军，我觉得此战有些不太对劲。军师何出此言？苍军今天攻势虽强，但强而不实，2翼骑兵一触即溃，后方强攻的主力更是稍作抵抗便鸣金收兵，这不是秦苍的作战风格。确实，秦苍此人打仗从来不惜兵力，就算再难打的仗，也要拼个杀敌1000自损800。可今天吃了那么大亏，他却鸣金收兵了，奇怪。军师多虑了。秦苍纵然凶悍，但也料不到我们吃饱了饭能这么猛啊！依我看，他就是被咱们打怕了。不，昨夜我们全军放粮，声势何其浩大，苍军布控全谷，秦苍绝不可能不知。他既然知道我军有了补给，士气正强，还用这种强而不实的手段袭营，恐怕是另有图谋啊！此事不能不防。楼缓，令全军今夜加强戒备，各营哨口增添3倍。楼款听命，县长明日就会将兵盾送过来。我们今夜无论如何，也不能出任何纰漏。你们几个都去各哨口巡查，今晚轮流休息。是。现在才戒备，晚了。今夜就是你们30万赵军的死期。想不到周氏还有防暴业务，这下好了，有了3翼和周兰的关系网，赵缺老祖那30万大军足可以武装到牙齿。把这个好消息告诉赵缺老祖，让他今晚也睡个安稳觉吧。哎，不是你学渣啊，一看书就睡觉。罢了，老祖宗也累坏了，好好睡吧。小辈明日再将兵器一并带给你。南蛮的迷香果然好用，赵缺，奉上将军令。你的首级是我的了！不好，秦苍那个杀神竟然还搞斩首行动！数字而赶！谁？给我滚出来！本座乃天外仙人，尔等恶徒胆敢伤我族人，再不退去，本座定要尔等死无葬身之地！将军，这声音像是从赵缺身上传出来的。难道这南蛮迷香失效了？他根本没晕。
赵军听到动静寻过来了，速杀赵绝，外面我们等着。装神弄鬼，管他晕没晕，老子直接送他上路。不好，护不住他们。赵绝，快醒醒！赵绝要是死了，那我和奶奶岂不是又要回到之前的绝境？不啊！鬼啊！这把古剑竟然能让我整个人穿进去！鬼啊！这下有意思了。将军，怎么还没杀了他？外面的赵军越来越多了。手，刚刚凭空生出了一只手，掐住了我。将军，你糊涂了，这哪有什么手啊？来人，有刺客！快，随我杀进帅帐，把这些苍军狗贼全部剁成肉泥！熊将军，要挡不住啊！熊将军，再不动手来不及了，上啊！杀！难道我赵缺今日真要死在这群小小手里？哈哈哈哈！赵将军莫怕，我来助你。3番5次伤我族人，真当老子治不了你们？看我五雷天心咒！鬼，真有鬼呀！我以为你多猛呢，原来胆子这么小。这等雷霆天威，您是仙长。赵将军，我们终于见面了。这就是1000年前的土地吗？将军，何方贼子，拿命来！楼缓，休得无礼，此乃护我大赵的仙长啊！仙长，缺，谢仙长救命之恩。若非仙长庇护，我大赵30万儿将，如今已成地下亡魂了。末将该死！方才竟然有眼无珠对仙长动手，请仙长重重责罚。好了，不知者不罪。赵将军，现在还不是松懈的时候。擎苍所谋，恐怕不止刺杀将军一人这么简单。仙长所言极是，苍军今日费了那么大功夫，又是佯攻又是刺杀，定然是已经做好了大举进攻我军的准备了。怕他作甚？今日正好没杀过瘾呢。他擎苍的玄甲铁骑要是赶来，老子第一个冲上去杀穿他们！不可鲁莽。我军将士如今虽然已经恢复了战力，但终究还是缺少能抗衡大苍铁骑的重型兵甲。你们等着。周总，我订购的那些兵器还要多久才能运过来？赵先生，你要的数量实在太庞大了，而且都是管制防具。我已经让人加急调配，最快还要24小时运抵海城。24小时，擎苍随时可能开战，等兵甲运到怕是来不及。来不及。赵先生，你现在是急需那批兵器吗？这样吧，
我亲自过去调货，动用最高权限加速提货，这样时间最快可以缩短6个小时。那就多谢周总了。放心，你要的那样东西，我一定赶在古玩展前交给你。即便压缩到18小时也太慢了，得想个办法拖住擎苍的攻势才行。我的老天爷呀！不愧是仙长，真有移形换影的本领啊！老朽活了这把年纪，今日方知世上有真仙。唉，不知仙长所在的仙境又是如何神圣恢宏、仙气飘渺的存在。仙长，不知那些兵甲可有着落？那批物资数量太大，全部运过来还要18小时。不过，我已经想到能延缓擎苍攻势的方法了。仙长真有妙计！这个计划能不能行，就看刚刚抓起来的那个苍军刺客首领了。鬼呀！你别过来！哼，鬼什么鬼？这是我们大赵的护国仙长。护国仙长，你是神仙？想不到名震临川，号称擎苍帐下第一猛将的雄鹰，竟然胆小至此，当真可笑至极。士可杀不可辱，你有本事就用妖法杀了本将啊！我不杀你，相反。我还要放你回苍军，让你给你的主帅擎苍传个话，就说上将军，赵营一直没有火光信号，雄鹰将军的刺杀行动看来失败了。箭在弦上，不得不发。既然如此，那就让本帅亲自去取赵缺性命吧。传我军令，全军出！启禀上将军，雄鹰将军回来了。你现在独自赶回来，莫非是已经刺杀成功了？回禀上将军，末将本来已经杀了赵缺，结果中途被一个突然出现的妖道阻止了。妖道？对，就是妖道。那妖道不仅会缩地成寸的挪移之法，还会什么五雷天心咒，3两下就把苍狼死士电晕了。末将拼死抵抗，依旧不是他的对手。你跟随本帅南征北战10几年，也是军中老将了，竟然会想到用这种鬼神之说来蒙骗本帅。说，是不是你刺杀失败，被赵军生擒策反了？上将军，末将对大苍忠心耿耿，刚才所言千真万确呀。末将也不知道那妖道为何放我回来。对了，他还让我专门给您带一句话呢。带话？什么话？那妖道只对末将说，等上将军看到我，自然就知道他要说什么了。雄鹰，你真是太让本帅失望了。来人！公元150年，临川一战，苍军元帅擎苍大败赵军，然其功高震主，于3年后被苍王赐死于渡游。大苍王朝最终3世而亡，消失在历史的尘埃里。雄鹰，这就是你要跟本帅说的？身为大苍将领，竟敢在3军面前蛊惑人心，动摇我大苍国运，末将冤枉啊！上将军，末将根本没有说过这些大逆不道的话呀！这话确实不是这草包说的。擎苍，兔死狗烹，鸟尽弓藏。若你执迷不悟，执意屠杀30万赵军，这便是你马上要经历的历史。听我一句劝，你还是尽早退兵吧！哈哈哈哈！是那个妖道，你在哪里？
给我出来！上将军，这是那妖道耍的把戏，末将对此真是毫不知情啊！兔死狗烹，鸟尽弓仓，为人臣子，功高震主。上将军，此乃赵军攻心之计，我大仓王上何等圣明，岂会做出如此之事？我的老天爷啊！我以前一直以为传说中的千里眼真是一双长在天上的大眼睛呢。仙长的本领层出不穷，妙法万千，次次都能惊杀我等啊！人果然没法想象从没见过的东西。这群老祖宗，一个现代无人机就把你们惊呆了。仙长，擎苍此人心坚如铁，光凭方才那声千里传音，他怕是不会轻易退军。现在只有他们几人听到，他当然不会退。但若是他身后驻扎的几十万苍军士兵，全都知晓此事了呢？擎苍，看着吧，天域要降临了。那是何物？怪模怪样的悬在半空，该不会是赵军弄出来的什么暗器吧？上将军，这定又是那赵国妖师耍的鬼把戏！射下来！苍军元帅擎苍于灵山之战后被苍王猜忌，刺史于渡妖，大苍王朝最终三世而亡，不复存在。怎么会这样？大苍要亡了！这难道是上天降下的神谕？连上将军最后都要被王上赐死，那我们这一战还有什么意义？该死的妖道，竟然用这种恬不知耻的手段妖言惑众！上将军，即刻发起总攻吧！末将愿戴罪立功，第一个率军杀进赵营。如今漫营油盐，军心涣散，此战暂时打不成了。众将士听令，你们各自调配我麾下千兵，封锁各营寨大门，把这些纸张全部收缴烧毁。如有敢私藏议论者，一律以军法处置。末将领令。这上面所说的，真会是我擎苍的天命吗？仙长当真有惊天画地之才，一记天降仙书，竟直接将苍国第一名将吓退。不战而屈人之兵，上上之策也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但愿擎苍匹夫别被吓得闭门不出，郁郁而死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擎苍可没那么容易认输，等他稳住了军心，说不定又会卷土重来。咱们还是要做好充足准备。不错，好在这天书散播太多，他一时半会儿收拾不完。这时间足够仙长的仙家兵甲到齐了。仙长，待我军突围成功，必将我大赵重宝和氏璧奉给仙长。和氏璧，那可是华国的绝世之宝啊！有了这宝贝压阵，别说王室的青铜鼎，就算直接问鼎华国古玩界都绰绰有余。这家伙难道还不死心？林业，你是嫌昨天被教训的还不够吗？哈哈哈哈！小野种，你以为找了周家就能把我们踩在脚下？听听这是谁？小川，奶奶，林业，你还是不是人？奶奶马上就要手术了。这都是你逼我的！死老太婆现在在老子手里。小野种，限你1个小时内带着钱过来，要敢迟到1分钟，或者叫来其他人，老子直接把你奶奶丢到山里喂狼。林业，赵将军，
有贼子欲要谋害我奶奶，请将军助在下一臂之力。缺，谨遵仙长法旨。爸，那小子真会过来，万一他把这事告诉了周家那娘们儿，咱们可就……放心，那小野种是我看着长大的，他的性格我懂，只要老太婆在咱们手里，他绝对会乖乖过来的。林烨啊，你可是小川大伯，怎么能做出这种畜生不如的事儿呢？快收手吧，别再继续作孽了。老东西，你还有脸说我们作孽？要不是你偏心把传家宝偷偷给了赵川的那个野种子，我们家怎么会沦落到今天这个地方？没有啊，我什么都没给他啊。好了，妈，事到如今你也别解释了，你是我亲妈。等一会儿拿到那小子的钱，我一样会好好孝顺你的。桂芬，把他的嘴堵上。放开你的脏手！爸，你还真没说错，这野种真得一个人送上门了。小川，快走啊！奶奶，我接你一起走。果然是我妈养出来的好孩子。废话少说，赵川，钱带来了吗？这里有3个亿，密码6个8，立刻放人。3亿！快，天佑，查查这卡里有多少钱？爸，这卡里真有3个亿！我们林家彻底翻身了。钱你们已经拿到了，现在可以放人了吧？川儿，你这孩子怎么这么傻呀？你怎么能把钱全给了这群畜生？奶奶放心，孙儿还有这把古剑呢。那3亿不过是9牛1毛。奶奶，我们回家。站住！小畜生，把你背上那把剑也给老子留下来！桂芬、天佑，快堵住他们！怎么了，爸？他身上还有值钱的玩意儿？岂止是值钱？这小野种说了，他腰上的古剑价值连城，至少能卖30个亿。我的妈呀！30亿，这些钱咱10辈子也花不完啊！有了30亿，我们以后就可以在海城横着走了。你们真要把事做绝，3个亿还填不饱你们这3头畜生的肚子。傻侄儿啊，这天底下哪会有人嫌钱多呢？识相的就赶紧把那把剑交出来，不然可就别怪我们强抢了。把剑交出来！这把古剑竟然还会自己发光，难怪值30个亿，这绝对是绝世珍宝啊！这就对了，把剑给我。想要剑，就凭你们3个烂鱼烂虾，确定有这个本事？小野种，你以为我会没有做任何准备吗？老子早就防着你这一手了。敬酒不吃吃罚酒，我今天不仅要抢了你的剑，你的这条狗命，老子也要一并收了。林烨，你抢了3亿还不够，现在竟然还要开枪杀你侄子，你难道就真的不怕遭报应吗？住口！是你逼我走上这条路的，我才是你的亲儿子。结果呢？几10亿的古董，你竟然给这个从垃圾堆里捡来的野子！这柄古剑本来就是川儿亲生父母留给他的，
这根本不是我们林家的财产啊！呸！都这时候了还狡辩，老公，别跟他们废话，直接开枪打死那个小野种！对，杀了他，不然等他回去找周家帮忙，咱的30亿就又要泡汤了。奶奶，跟畜生讲理是没用的，交给我吧。林烨，我再给你最后一个机会，你确定要杀了我吗？还给老子机会？你怕是吓疯了吧？不过你也别担心，以后每年的这个时候，大伯我都会给你多烧点纸钱的。去死吧！既然如此，赵将军，给我放！啊！我的手啊！妈，监里有鬼啊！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川儿，监里的人是……奶奶，你之前说的没错，这把家传古剑真的能改变我们的命运。仙长，这3名逆贼胆敢谋害仙长，简直罪不容诛！是否需要我等放箭，将他们射成肉泥？不要啊，小川，大伯错了，看在咱们一家人的面上，饶大伯一条狗命吧。侄子，你奶奶的钱和房产证还给你，那3个亿也还给你，我再也不敢了啊！奶奶，你救救孙子吧，劝劝堂弟，让他别杀我们呀！我是您亲孙子。你们不是知道错了，而是知道怕了。林烨，我刚才给过你机会，是你自己不珍惜，现在才在这求饶，晚了。不要啊！老子没死，谢谢大侄子不杀之恩，你以后就是我的再生父母啊！川儿，你没打死这畜生。奶奶，他们就算再畜生，身上终究也流着你的血，孙儿怎么能真当着您的面开枪杀了他们呢？贵芬，天佑，咱们现在先装孙子，等过几天我把手上的伤养好了，再找个机会报仇雪恨，把那把神剑抢回来。这么神奇的宝贝，咱一定要弄到手。林烨，我说过要放过你们吗？看在奶奶的份上不杀你，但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，你们的罪孽得用一辈子偿还。赵将军，这3个逆贼交给你了，就让他们废物利用，帮大赵修一辈子长城吧！哈哈哈哈哈！仙长尽可放心，绝对不会让这3个逆贼闲着的。来人呐，把这不忠不孝、谋害仙长的3头畜生全都押起来！待我军突围成功，即刻运往长城，决定为奴，永世不得获释。放开我！我不修长城！妈呀！你大伯他们罪大恶极，能活在这把古剑里，已经是他们最好的归宿了。好了，奶奶，你以后用不着操心这3个畜生了，咱们赶紧回医院做手术，等治好了病，孙儿带你过真正的好日子。上将军，所有妖书都在这里，末将带人反复搜查了3遍，绝无遗漏可能。雄鹰，你刚才说那名妖道是从赵缺的佩剑里钻出来的？是啊，上将军，这是末将亲眼所见。那妖道抬手就是雷法电击，恐怖至极。我看咱们还是小心为妙，以防他对上将军不测。他若真有千里取人首级的神能，就用不着这种蛊惑人心的手段了。依本帅看，那妖道不过是赵缺不知从哪儿寻来的奇人，懂得一些古怪的障眼戏法而已。上将军，您的意思是？他们越是使这些见不得光的手段，就越说明他们畏惧大仓，怕与我们大仓几10万铁骑正面交锋。大决战的时机到了。上将军，
您还要出兵？属下虽然收缴了所有的妖书，可士兵们大都已经看过了妖书上的逆文，如今人心惶惶，战力大减。更何况王上早对上将军忌惮非常，只是看在赵军势大的份上，才勉强启用将军。若我们真把赵军彻底打垮，那王上没了顾忌，说不定真会如天书所言，对将军不利。放肆！末将一时失言，将军恕罪。本帅受命于大仓王上，识大仓俸禄，岂能因为畏惧身后之事就临阵退缩，自毁我大仓军威？莫说那妖书所言根本子虚乌有，就算妖书是真的，只要今日能为我大仓开疆拓土，创造3世伟业，那我擎苍也已不枉此生了。誓死追随上将军，踏平赵营。传我军令，全军出击，即刻对赵军大营发起全面总攻。再有动摇军心、贻误战机者，力斩不赦。末将领命。我擎苍只信手中百炼长刀，绝不认命。将军，苍军全军出动了。擎苍这是要一战决生死呀！可现在先长未到，我们能拖延多久？哈哈哈哈哈！诸位莫慌，时间刚好来得及。赵将军，30万兵甲我都交给你了。鄙人不善作战，就在这剑中静候诸位的好消息了。先长几次救我赵军出水火，此等再造大恩，却永世难忘。接下来的血债，就交给本将自己讨吧。去吧，赵将军，这一次生死成败，全在你自己手里。大赵的儿郎们被苍军围困了40多日，现在是我们一雪前耻的时候了。听我将令，全军出击！赵先生，经过这次专家手术，你奶奶体内的病灶已经彻底清除了，现在各项指标恢复良好，今天就可以出院了。谢谢您，真的太谢谢您了。奶奶，您听见了吧？医生说您的病已经完全好了，咱们可以过真正的好日子了。好孩子，奶奶没白疼你。要是你大伯他们能有你一半的孝顺和心地，林家也不至于闹到今天这个地步。他们啊，说不定再经过几年劳动改造，还真能痛改前非，重新做人呢。妈，我们什么时候能走啊？总不能真要在这儿搬一辈子砖吧？老娘哪知道什么时候能走啊！赶紧搬砖！你少搬1块，我们全家今天都得挨鞭子。该死的赵川！等老子有朝一日从这鬼地方逃出去，一定把你扒皮凑筋，碎尸万段！混账东西，竟敢辱骂我大赵先尊！我看你是活得不耐烦了。打了！别打了！别打了！我不敢了！我再也不敢了！众所周知，和氏璧失传了1000年，请问您是如何找到这件千古奇珍的？不好意思，这是我周氏的最高商业机密。
周氏如今重新夺回了华国古玩界的头把交座，接下来周氏是不是要对王氏发起全面反击了？反击？不，没有那个必要。他们已经不再是我周氏的威胁，因为我找到了一个人，一个可以帮我建立起古玩王朝的绝世大师。因为我找到了一个人，一个可以帮我建立起古玩王朝的绝世大师。我说周大总裁，建立王朝的绝世大师，你给我这高帽子戴的可不小啊。别这么说，你现在可是我们周氏集团的高级合伙人，首席鉴宝师，最大供货商兼买家，还有你现在可是我最最亲爱的爱人，你当然有这个实力。姐姐，这可是大白天的办公室。没关系，我打过招呼了，今天一整天都不会有人打扰我们。公元150年，临川之战，赵将赵缺遭苍军围困46日，后率30万大军绝境突围，大破苍军，后世尊称其为临川战神。